还好，是不是请一下消防署叶署长？请叶署长。等一下他，五分钟。好，委员好，署长你好哈，我想请问一下这个问题哈。今天其实大家都对这个烟火管制，在这个大家在做质询或者这个请问，可是事实上。监察院已经纠正过了，对，纠正过，在去年就已经纠正过了。这个那个时候您还没有到任吧？对，好，但是他已经纠正过消防署了。对于这个进口爆竹烟火业者的这个储存厂啊，纠正你们没有进行做好勾稽的这个动作，也就是说，我们台湾现在有原本有四家合法进口烟火的这个业者。啊，爆竹烟火的业者，然后有二三十个地方是一个合法的场所，大概有三十个吧，哈，三十三个合法储存的场所。可是呢，进口的量这么多，但是事实上它的这个储存的这个场所根本就不敷使用，那中间跑哪里去？这就进行这个勾稽嘛。譬如说你要进口多少，你要储存多久，哦，那这个东西就可以算得出来啊，因为每个储存厂它都有它的容量限制嘛，不可能不可能毫无节制或是没有上限的这个储存。所以中间是什么出现在哪里？第一个借赃，就是说啊，借这个合法业者的这个储存厂，好，哦，来你盖一个章，说啊你这批的确是进到我这边，好，哦，啊所以货车再进来，好，哦，盖个章说啊有进来了，他另外要转出去。合法业者光是这个借章，有人说行情说一个盖一个章30万，啊，但我们不管多少钱啊，光是这个就是一个大漏洞。因为你表面上是说哎他可以他是合法的储存厂，可是事实上他在合法储存厂盖个章之后他转到其他地方去。好，哦，啊也许在市区，也许在人烟密集的地方，人口稠密的地方，也许在商业区，也许在这个流甚至流这个装在这个货车或运输工具上变成流动炸弹，啊，人家早就已经这个监察院早就纠正过你们了，你觉得要怎么做？目前的话哈，就到从去年的那个严烈六号监察院纠正之后的话哈，嗯，我们就会做两个稽查，也就是说他在进口的时候哈。我们要叫他申报，就他东西要存放到哪一个合法的这种仓库。嗯，所以就说他要申请这种临时通行证，那他申请了之后，我们就会通知监理单位跟警察单位，到时候我们会有定点的，会在那个地方来做一个稽查，这是一个方式。对，我们去年到现在总共稽查了427次，那另外一种合格率呢？报委员，嗯，合格率对对，就从去年的。就是你们定点稽查了427次了。对，有427次。嗯，那第二点另外一种就是所谓的这种，嗯，动态的不定点不定时的这种稽查的话，嗯，是由那个警察消防跟监理单位的话有201次。嗯，我告诉你啊，我这个其他的部会啊，他们在有些部分是最针对这个动态的部分，他们怎么做你知道，以农委会他们对于一些病死猪啊，哦，等于载运这些病死猪的这些车，因为他怕你去载了病死猪之后，然后不去化制，不去焚毁，是，他把它载到这个屠宰场，再继续把它病死猪，他领了这个载运的钱，他领了处理的费用，就再去继续宰杀，是，然后去流入这个国人的胃，所以他们怎么做？他们在这个车上装 GPS 行车记录器，是，所以载送这些。进口炮竹烟火的车辆应该是有特别的一个运输工具，它不能够露天嘛，对啊，哦，不能够，这应该是要密闭嘛，对对啊，也许这安全上也许有另外的要求，也不一定，对对，但是不管，如果你这些合法的这个炮竹进口业者跟合法的储存厂，你要载送的车辆你要登记嘛。对，没有错，好，哦，登记，然后你上面要装 GPS 嘛，对，也许再装个行车记录器嘛。所以你这个车子跑哪里去，好，哦，在哪里去，是不是合法的，是不是载到其他的非法业者的非法储存厂去，你就可以记录嘛，就可以勾稽嘛，对，你们会不会实施？这方面的话就是在交通安全管理规则84条里面都有规定，包括他们的
押运的人或者说是货车的司机，都要拿到相关的，这是合法，这是通行证了。对，那最后怕是什么呢？怕是说他用，怕是说他从合法的储存厂那边绕个圈子，好、哦，然后就出去了，然后放在非法的车子上了。我沿着建立会场，是不是我们来跟那个交通部的那个就是建立大队啊？我们再跟他研究看看。你们这个可能要请部长了啦，因为这不是你们消防署的，这个你们可以跟交通部联系的啦。好，这个可能要内政部跟交通部联系了。好，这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这个业者就是现在这次出事情的业者，你知道吗？去年他也乘坐国庆烟火的释放，是，国庆烟火的释放。根据人家这个知情的人指出，有发生膛炸，你知道吗？低空爆炸，就是发射还没到预定的这个高度的时候就炸开了，是，甚至有膛炸了，这是在这个发射管的里面就炸开了，是，你知不知道？这事情我不晓得啊、哦。你我觉得其实这个我们也对，因为台湾大多数的哦烟火炮竹哈、哦，大多数进口的。那进口的烟火炮竹里面绝大多数是中国大陆的，是，我们也不说哪边成本低或是哪边的技术好，但是发生膛炸是不争的事实，是，所以说你希望说你们可以去了解。好，对于合法进口业者，他的在节庆庆典的时候或者在活动的时候，他们释放的过程中如果发生公安事件，如果发生这个技术这个品质问题，好，他们应该跟你们申报。好，好，啊，申报之后，好，你们可以去审查，说是哪些业者。好，好，是，或者说哪些，比如说国外的品牌啊，他哪些进口的品牌出现问题的。是，好，好，啊，这个是人为还是说他们物品本身的不好？好，那这样才能够进口，才能知道，因为你没有办法稽查到国外啊，因为你没有办法行使公权力啊。但是进口之后如果发生问题，你可以做吧。好，这个部分是。这个部分是期待你们做的了哈。好，那接下来请部长好不好？谢谢署长。方委员好。部长，简短的这个请问哦，就是有一些这样子的一个官司，其实刚委员其实提到了啊、哦，就是针对重大这个具有危险性的，是啊、哦、一定程度的危险性的民俗活动，好、哦、能够不要遍地开花。好、哦，不仅是盐水风炮了，能够不要遍地开花，因为你这样无从防范起。能够有一种，你看吴院长也是这样，这个对于一些这个性产业的这个合法，他也希望是集中管理，免得你到处很多非法的，这么你查不胜查。那你觉得针对一些有危险性的这个民俗活动，您同不同意，或者您考不考虑要去规划一下，要去研究一下，是不是可以有相当程度，在一个有安全防范比较好的地方来举行会比较好？是，向委员报告，我们刚刚讨论中谈到是平息天灯、盐水风炮，但事实上台湾各地都有各种类型的，炸邯郸呢，包括像、哦、有哪里、啊、中原普渡啦、烧王船等等，有很多都会使用到，或者是最近的这个妈祖圣诞哦。这个使用的情形真的是蛮普遍的。那么各地方政府在这一点上，我相信他们也有权衡上面的一些斟酌跟地方政府是什么？希望又借着这个活动来招来人潮了。但是地方政府也同样负有地方的公安的责任，他也不希望说有这个游客被炸伤或甚至死亡。炸伤之后就赶快联络媒体，不要报了。这个我们不清楚啊、就是。但是有的事情是包不住的啊，所以我想。可能我们还是要由中央跟地方政府大家痛定思痛。其实没有办法做到全部，至少有一些比较具有指标性的，是希望说他们能够不要这样子。这个对于这些专案，我们其实都责成地方政府要在原这个事前的这种所谓的消防跟公安的计划上，要有相当的准备，是才能够去进行。否则您看，像有一些大型场所，它所释放的烟火。那个不是我们民间这个一般民众所能够比拟的、那种的安全系数是要比较高。是，那最后一个问题，其实刚刚也跟署长讲过了哈，就是说我们这个有一些，譬如说载运炮竹烟火的一些专用的车辆，哦，然后它譬如说可能要装一些定位的哈系统或者什么，将来事前的时候，如果可能的话，也拜托跟交通部哈能够联系，好不好？好，我们会去研究，谢谢委员。